我叫蒋海宽，一个爱读书、爱写诗、爱听音乐、爱看电影的人。31岁，来自昆明，谢谢。蒋海宽，欢迎你。24位女生对新上场的男嘉宾印象如何，请考虑。请选择。小龙女，你可能比我小，但是因为我刚刚脱鞋了，我也是比现在小，比以前小。我们法国人说，所有的小，不管东西或人，都是很可爱，所以我对你很可爱，所以我不给你。谢谢。海伊莎，我也觉得他挺可爱的，就是小小胖胖的，就好像一个小那个想要这个棉花那个想要贴感觉，我挺喜欢的。郭思敏，男嘉宾，我觉得你好像那种企鹅。企鹅，企鹅。如果你喜欢，我会努力长成那个方向。看第一条片子。我是谁？一个迷恋古诗词的现代人，带着枷锁的自由作家，多情无用催人老，可有可无的财经记者，生活在窘迫中的80后。不论你怎么称呼我，都将是莫大的讽刺。在喧嚣与虚伪背后，唯觉直呼其名，倍感真实。我叫蒋海宽，我从小就有很深的文学情节，在中学和大学期间，我曾经出版过2本诗集，目前正在写一本书，叫《文明的挣扎》。您现在看到的是一个最接近伟人的身高，孙中山1.58米，鲁迅1.58米，路易十四1.56米。人量是守恒的，吃同样的食物，有的人长了身高，有的人长了智慧，我们都属于后者。从现实的角度说，女嘉宾和我牵手，晚上不用担心会起床哦。吴琼，嘉宾你好，22号。122号。你很爱写诗词是吗？对。你可不可以现场给我们念一下你的作品？我自己写了一首《临江心》，叫《临江心万芽心叹》。寒梅尽泽醒中地，峭壁深处竹楼。书生仰慕心更忧，白面娇柔生，举足万芽愁。多情无用催人老，鸿雁飞过龙秋。岁月不知人去留，此情谁能了，此爱何时休。谢谢。赵美蓉，人家还没念，你乐什么？我就感觉你天天念诗，你天天什么？我感觉哎，动不动啊，我是诗人，我吃人饭，我是人呐、啊，我今天咬头猪，对猪背首诗，猪就会长胖了，或者猪生病了，我背首诗，猪没病了，我是诗人。这边我哎，你好先生，我们去干嘛？我是诗人，我要念诗。我跟你说啊，你别跟他一般见识。没有没有，我没听懂他的逻辑，没关系。不是不是不是，他来自山东菏泽运城那个地方，他是他们村的村花，他会把一切事情跟那个割稻子呀、养猪啊这些事联系在一起。所以你说是。去地里干活，别人都很忙，忙得一头大汗。你呢？我在做首诗，我再去干活。我问你，赵美蓉，那你们村里的人到了冬天不割麦子了，然后准备过年了，闲下来没事干点啥呢？不出去打工了，28才回家，我都28都回家。回了家以后呢？离过年3天才到家，老师都在外面挣钱，我们那没有闲的人，只有爷爷奶奶那时候或者老娘们都在家，然后呢看。如果你有可能闲下来，
你想做点什么呢？我去找我奶奶，我奶奶非常喜欢我，我去陪我奶奶聊天，这个聊聊天、啊、说说话，跟我奶奶聊聊天，说说话，说到以前的事情。其实黄老师是想告诉你，我们这个世界上啊，需要劳动，也需要艺术，绝大多数的艺术也是从劳动当中来的。黄老师是这个意思吧？是这个意思。比如我们要劳动，我们也要找对象，找对象的时候，有的时候就需要唱唱情歌来吸引一下异性，这就跟唱情歌差不多。他写诗就是他的业余爱好。对，而且并不是说就是个诗人，就像赵美蓉，你平时你也要唱山歌啊什么的，你也要啊。佳佳老师，你说的诗歌我能听懂，他说的我听不懂，这是古诗呀。所有诗歌的起源都是在劳动当中，《诗经》就是从劳动当中。我知道，锄禾日当午，汗滴禾下土，谁知盘中餐，粒粒皆辛苦。没有关系，孟老师，我可以说两个观点吗？第一，就是说写不写诗跟您的物质基础其实没有太大的关系。我本人其实也是在农村长大的，我是一个农民的儿子，但是我觉得你在什么样的家庭出生都不影响你的精神追求。就意思说我不懂事，然后呢我不理解事，所以呢我不要掺一句话。关键是你每天背诗，你能挣到多少钱？你能养你的父母，养你的孩子，养你以后的孩子和老婆吗？业余爱好，人家业余爱好，人家有工作，财经记者，懂不懂？财经记者在挣钱的同时写写诗啊，不妨碍，不妨碍啊。好，你到这儿吧，你到这儿。第二个，我想跟他说一下我的第二个观点。第二个观点，他说他听不懂。其实本来我可以翻译一下的，但是我自己不想做这样一件事情。一首诗词，它是从无数的这个汉字当中提炼出来的那么几个字，然后去达到那个意境。但是你不用跟他费劲了，我们换一个人。新上场的24号女生做个自我介绍。我是江南，我来自美丽的九城泸州。那当然我也爱喝酒，我现在在成都的一家广告公司工作，希望呢能够牵手一位外国小伙子。我不太喜欢蜗居，我觉得很辛苦。你是希望找一个老外还是只找老外？希望找一个老外，就是中国人其实也是可以的。对对对，给你介绍。看下一条片子。飞鸟和鱼是永远不可能相遇的，然而一次偶然的博客评论却让他们意外地发生了交集。飞鸟给鱼讲天空的蔚蓝，一个飞鸟讲海洋的深邃。直到有一天，我第一次用手机给他发了短信，他回复：“你终于给我发短信了。”我们彼此不必言语，两颗心早已默默相望。后来我们每天晚上都要联系，哪怕什么都不说，哪怕只有两个字：睡了。一个冬天的夜晚，他突然打了电话，说他很好奇，在那样的夜晚，那样的时间，我会在做些什么。他的事业越做越大，身边不是这个国家的公主，就是那个国家的王子。我们的距离渐行渐远，就像飞鸟和鱼，一个翱翔天际，一个深情海底，即使相遇，却注定无法相聚。张佳佳，你看了刚才那个片子之后，你有没有产生什么问题？在这个短片里面，你基本上看不到这段爱情到底发生了什么。你怀疑的是发生了什么？我产生的一个问题是，到底发生过没发生过？对，我觉得他有一种生活在自己想象空间里的。所以我们要问一下，到底你跟那个树，我也就是没太明白。虽然语言很美啊，调子也很打动人，但是我们想问一下，你到底之前有没有过一段我们一般意义上认为的一段情感经历？有没有？我可以很明确的说，这是我一段很深刻的情感经历。我需要继续说一句话吗？不用，我们就想知道它确实发生过就可以了。对，宋海云，觉得你有一个问题，就是你非常喜欢用一些华丽的词藻来掩饰自己的一些缺点，然后是不是你有点不活在现实世界中，不敢于承认现实啊？我喜欢用华丽的词藻，我喜欢用我认为优美的语言，我喜欢穿我自己认为合适的衣服，但是我没有想用这个华丽的词藻来掩饰您所说的缺点。我不同意，你说你矮，你其实你自己也知道自己个子比较矮，我包括我面影灯也是觉得你太矮了一些，对我来说。但是你矮跟你片中提到这三位伟人同样矮有什么关系呢？你是在以你的缺点去跟他们找共同的缺点，但他们的高度和你的高度除了在身高缺点上是一致以外，没有什么任何联系啊。
您看到他们的身高矮，为什么你就认为那不是一个问题，而您看到我身高矮就会认为是你一个问题呢？其中的原因，我觉得我跟几位伟人有一个共同点，就是我们的身高是没有太大区别的，我们缺点主要在精神上。我觉得男嘉宾是一种极度自卑的心理，下面他是一种自我安慰吧，把那些人找出来，哎，原来别人也是这样的。谈不上自我安慰吧，但是我会觉得至少目前这个身高没有给我带来太多的不便。其实我觉得男嘉宾在这个问题上说的还是很诚恳，非常好，非常好。就是每个人总有不如意的地方，怎么来面对这件事情，我觉得作为一个男人，他在这个他说其实我们的差别不是在身高上，是在精神上，所以我们看人的时候也是不应该去看他的身高，是看他的精神。再多说一句，就是你们认识或者了解了那三位伟人的精神世界，他们对人类社会对历史做出的贡献，而你们没有了解到他的精神世界是什么，差别仅仅在此而已。坦白说我不是非常同意，因为我觉得话其实身高比方说矮，矮是缺点，你不要去否认嘛。你说我眼睛小，说话有口音，这是缺点啊，你没必要说啊，我这些其实不是缺点，我在其他方面有长处。 我可以表达我的观点吗？他其实已经是认为他是缺点，所以他才针对这个东西做出了最隆重的一种解释。他一开始就讲这个问题，其实他就是知道别人在看他的时候评价他的时候首先会关注到他的身高。其实我觉得你如果内心真的是比较强大或者正视到自己的缺点的话，你是不应该去介意别人怎么评判你。我一直在想，人真的有那么强大吗？对，有啊，真的可以。别人每天都有人说我眼睛小啊。你这是撒娇。对，我不太同意张嘉佳老师的这个观点。您刚才说身高矮是一个缺点，其实我知道可能在大部分的人眼中一定会认为这是一个缺点，我认同你们这样看，但是我本人还真不认为这就是一个缺点，我认为它是一个特点而已。听到没有？身高高怎么就算了优点？身高矮怎么就算了缺点？男嘉宾二号你好你好。面对你的原因不是你的身高什么的。对啊，因为我感觉像在听语文老师在上课，就只差要赶紧同学们做好笔记啊，来下一题，就这样子，就这种感觉。那你可以给我们讲个笑话吗？就展露你其实生活中间很幽默、来这样诙谐的一面。我来问问你，你给我们讲个笑话好吗？好。哦，好。就是有一个人他去上班，然后他同事就问他，哎，你的手怎么断了？那个人就说，哎呀，真的是太背时了，昨天我鞋子里面进了沙，然后扶着那个电线杆，我甩呀甩呀甩，然后人家就从后面砰当一棍打到我的手上，我就骨折了，因为他以为我触电了。其实讲笑话不好笑也是缺点。对啊，我告诉你一个特点，我在节目当中说过起码不下20遍，只要你这么开始说我给大家讲个笑话，你只要这么开始，这个笑话一定失败了。知道吗？会讲笑话的人永远不会说我跟你讲个笑话，所以你让他说你讲个笑话吧，已经陷他于一个非常被动的境地，我才让你讲了这个笑话。这就是我在这个台上的功能。张爷爷、孟爷爷、郭思敏，你会唱歌吗？我会，其实我自己有写过那么几首歌。能唱一下？你愿意现场唱一首？可以唱的。一首英文歌叫 It Could Be Today。 来。Time and time again, I can go sleeping, lie on bed, missing you. Was it true love? Was it true love? Yeah, could be today, unlike the turning.Cause the river fly on the cloud, I will love you on my way. Would you give me your hands, give me a kiss, help me escape loneliness? My tears melt in the rain.Thank you. 谢谢。我觉得你唱的挺好的。你如果一开始出来的时候，你就用你这些歌声来去展现你自己的这个亮点，多好啊！干嘛要一直掩饰身高的问题嘛？其实我没有要掩饰什么，
但是我觉得呢，音乐它只是我生命当中一个很小的部分，我有太多的兴趣爱好了，所以我不知道你们对哪一面感兴趣。那你全部都说出来了，我们就选一个，就这样比较好。他不要一个一个来吗？对吧？好，看下一条。宽哥这个人呢，他可能给人第一感觉特别的沉闷，不爱讲话。其实呢，他这个人，我想说，他特别的幽默。他在前年的时候吧，他曾经扮演过小沈阳，完成的非常的好。现在的政协很多领导，只要一说小沈阳，就会提到哦，我知道，我知道，就是蒋海宽。在这个现实的世界里面，我们大家都会有这么一些。伪装啊，虚伪的一面，但是海宽是一个以赤子之心来示人的人。他是一个非常有思想的一个人，我认为他的爱是唯美的，是纯真的。当然，你要好好的睁大你的眼睛哦，他一定是你等待发现的一个奇葩。最后，王静怡有话要说。是的，就是男嘉宾，因为刚刚我们有机会跟你说到话，我觉得你刚才讲到身高这个优点、缺点还有特点，这个讲得非常的好。因为我们所有的在场的每一个女孩子，一定很在意男孩子身高，包括我在内。可是相对的，所有的来宾，你们想想看，当你们在看我们所有女孩子的时候，胸部的大小对你们来讲，大就是优点吗？当我说我很小的时候，你们觉得啊，那是你的特点。所以我觉得其实这个心态是男女方是非常正常的。然后我个人非常欣赏你的精神层面，我觉得你是个非常好的男孩。孟爷爷，我有那个自己画了一幅画送给我的心动女生，可以吗？宋海爷您好，这是我画的一幅画送给你，它代表了我对您的一些理解吧，谢谢。祝你幸福。来到非诚勿扰对我而言最大的意义，不是说一定从现场带走一位女嘉宾，而是说让我未来的那个她知道我在哪里，怎么可以找到我。亲爱的，我一直在等你哦。很多女孩子灭我灯的原因，可能他们会觉得跟我交流是不是太严肃，太闷了。很多人说我是闷骚，可能有点骚，但是我一点都不闷。如果女嘉宾跟我相处的话，她会找到很多乐趣。我喜欢的女孩应该是一个善良大方的女孩，但是她如果有自信，语言逻辑清晰这个特质的话，就会比较吸引我，因为我一直期待说能不能找到人生中的那个灵魂伴侣。黄老师，王静怡说的那个话特别的好，众人的眼光里那个身高，像她这种身高确实是一种直接可见的外伤，但是如果这个社会文化不要那么刻薄的话，由自卑而带来的那样一种跟周围人的难以交流，恐怕是更要命的事情。多一点王静怡这样子的表达，社会文化宽容一些，对大家都好。首先同意十五号，也同意黄老师的看法。在这个男嘉宾出来之前，我就知道今天有这一场节目当中有一个男生的身高很矮，那么我当时就在判断第一轮灭灯的情况会是怎么样，我就在想，我就在猜测有多少女生会拿这件事情出来说，是身高的高矮，你体型身材怎么样，哎，对，一眼就看得出来。所以对这种我们无法更改的一些身体特点的时候，在相亲的男女交往的过程，其实大可不必把它当个事来讨论。有一句俏皮话叫人间不拆，什么意思？人生已经如此艰难。对呀，如果我们在人际交往当中对别人的我们主观上认为的缺陷能够多仁慈一点的话，生活会美好很多。有请下一位男嘉宾。